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我们今天带来贝绿被埋葬的巴瑞。我还是有去网络上面查一下他的名字啊，结果就是被埋葬的巴瑞。对，那我们继续吧。第一个档案，嗯哼，哦有按错了，一定是这边的啊。用钥匙打开，一定是这样子的。嗯哼，来休息室，对我这么好，那我们去休息吧。耶嘿，来休息。欸，不能休息哦。那坐这个休息室来干嘛的？炉子上只有热水。天气冷了，该喝热水。干净的杯子，它还不用我们自己洗。放着腌制樱桃、芹菜、柠檬，我比较喜欢腌制樱桃，大概的感觉。柜子里有几条毯、毛毯。冰橱里塞着冰块。哦。红色蝙蝠哦，它就是存档哦。那二话不说存下去啊，对吧？啊，来看一下，门锁着，这什么？酒窖。休息室、书库、锁着，所以要在每一个休息室探索一遍，看有什么东西是吗？了解了。根据我的智商来说，这一天可能不用几分钟就可以卡关了，我的智商是这样告诉我的。没有，对，很好。这个杯子还没调查，叠起肮脏的杯子。这个门真的是可以两人过去吗？是假的？这边有空隙，好。有人呢、欸？哇，这个马画的绘声绘影吗？你喜欢绘图吗？喜欢归喜欢啊，就让我相信好了。嗯，巴瑞，他是亡灵吧？你怎么一点都不惊讶？这位是在我任期间死去的人，在这之前，我还有遇到另外一位同样在我任期时间过世的女孩。这样啊，所以我们这边旁边的双马尾小姐，可能就是别家的死亡人物，只是刚好大家都跑到这边。那我们的巴瑞也可能已经被埋葬很久了。记录者，所素面的面具，画布上面好像卡了什么。那面具跟我把它带过来的那个长得好像哦，有什么差吗？嗯，我带过来的那个脸上写满了文章，什么金刚咒吗？是吗？好。这边，对，嘲讽着，虐着吧。画框中什么都没有，真是太嘲讽了。我要看一下这个马，画着一只独角兽，尚未往前，在跟你讲话。你喜欢绘图吗？我一定要选择喜欢。太好了，遇到同好，没办法，你是我任期间死去的人。同好啊，请帮我把这张图，请帮我完成这张图吧。画家递出了色彩和与画笔，获得了半透明的彩盘与画笔。哦，那我要怎么做呢？这个吗？还是大师借我一下？一片空白。大师，你都这样子。锁上嘞。那我该怎么办？我真记录着卡着什么，我现在又上不去，麻烦呢。对了，大师，你要我做什么来？画什么？我知道是要画，但我要画什么？刚才这边好像没有血迹哦，就是你啦。一位女士坐在沙发上，哎呀，真是可爱的两位小客人啊，跟我做笔交易吧，给我调杯血腥玛丽作为交换，给你们应对的奖励哦。酒窖跟书库的钥匙就是这给你们啦。书库里堆放着各种书类，至于酒窖们，小心点，据说恶作剧精灵躲在里头。
那你是硬把他200钥匙塞了过来，获得200钥匙。达西凑到巴瑞的耳边说："要不要直接把奖励抢过来？"还是不要吧？咦，真可惜，不能那么讲。被他追杀也不是闹着玩的，我血也不多啊，我逃跑技巧很烂的。虽然说不管怎样的状况下，都还是有可能会。墙壁上挂着马的话，布雷迪，哦好，独角兽，身体雪白，有着一双蓝色的眼，前额正中长出了角，约有半米长。独角兽的角不是少角。底部雪白，中间乌黑，顶端鲜红，有分这么明吗？哦，他说他脚，那好像那个聚集镭射光柱的时候会有的场景一样，你这样。独角兽脚所制成的酒杯，是贵族们争相收藏的猎物之一。哦，了解。用四肢奔跑，用双手引导。你是我的伙伴，异世界人，布雷迪。布雷迪不是你吗？好了，随便。老旧的书籍是这个吗？记录。看起来有年代的书了，书上写满了扭曲的文字，还好。哎，不能。无法阅读什么？我刚才差点念成还好能阅读这本书，我要了。为什么要这种书？有兴趣啊？搞不懂还可以卖给古董商，或者是卖给喜欢收藏怪东西的有钱人。越奇怪的东西，可能就越有人要呢。达西拿走了书，达西还蛮可爱的，讲真的。伏特加，不对，哇，解酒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是解酒的配方啊。番茄汁我知道，但是没想到。蜂蜜水也可以，等下，蜂蜜水谁要喝啊？有蜂蜜水谁要喝番茄汁啊？不对，伏特加40 mL，咖啡口利口酒20 mL，将伏特加倒入有加冰块的杯中，倒入利口酒均匀搅拌，直接注入法吗？伏特加经蒸馏酒处理过处理的酒精饮料，由水和蒸馏净化的乙醇所合成的透明液体，不是乙醇，那假名就是假酒了，是吗？我有点忘记。解酒配方，热蜂蜜有良好的催眠作用，并且能保证起床后不会头痛，这是假的。番茄汁放量少入了食盐，可以让你情绪更稳定。我也不太敢喝番茄汁，哈哈。新鲜的葡萄解酒后反胃，恶心征兆。为什么葡萄会这么烂？谢新玛丽 （Bird Mary） 的调制，伏特加45，番茄20，半月形柠檬片一片，芹菜根一个。对啊，他们要边喝血腥玛丽边嚼芹菜根，这是特别的感觉。将冰块倒入杯中，倒入了伏特加，再把多余伏特加2到3倍的冷果汁倒入杯中，轻轻的搅拌。这一样也是直接注入法哦。那芹菜的话，就到时候就直接插下去。诶，是搅拌法吧？对了，搅拌了，因为它有搅拌动作，是搅拌吗？我忘记了。总之，它就是后来的那个芹菜，就是拿来咬的，这样咔咔咔，就是这个螺丝起子。放着调酒的饮料，好。八月，你先去酒窖吧，我想再看一些资料。不要跟我走。那些从天花板伸下来的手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我们的双马尾小姐就不跟我们走，难过。是这样，先去存档好了，因为他说有可怕的小，有恶作剧的小精灵吗？那就存个档，对。进去，
他说的那个。